Hello，同学们，这一期呢，我们的广告环节暂且先放一边，因为，大家都非常想看一下双十一，在我店铺里面购买之后，下单之后呢，想看一下自己有没有中奖，运气怎么样。然后，因为这个呢，我们双十一因为订单量，然后需要太大，然后这个名单呢也需要整理，需要找出来。然后我们这个名单呢，可以看到都是已经整理出来了啊，288元现金红包大奖，然后这个是免单的，然后这边是50个保温杯获奖名单，这些名单我们都没有打马赛克，因为就是为了保证公平公正性啊。然后这个怎么联系呢，就是会旺旺联系你，淘宝旺旺，或者是电话联系，就是请保持手机的正常，就是能接电话就行了。然后大家在无聊的时候或者错过双十一，还是可以看一下逛一下我们的零食店。我们的零食店呢，所有的产品啊，所有的类别，所有的产品都可以放心的去买，因为基本上所有解说都是我们的供应商，所以大家上哪儿买都货都一样，只是可能套餐和优惠的方式不一样啊，到哪买都一样，只是看你想支持谁了。然后还有我们的男装店，男装店的话，男装店和外设店的中奖名单，大家要关注下一期的视频，因为还没有整理出来。男装店是这个是 iWatch， 然后那个 iPhone 6好像是竞拍方式的，但是中奖观众应该也不少啊。我们男装店呢也是很怎么说呢，非常应该说是最专业的。然后我们渠道也非常多，有很多大品牌的同一款衣服，我们用料然后包括款式什么都一样，但是价格我们却很便宜，因为我们就是渠道比较多，可以来逛一下。现在呢基本上这个季节应该穿棉衣，很多新款的棉衣都到了，都很好看。我们的外设店的话也是需要下一期视频才公布中奖名单啊，现在外设都非常好，现在的外设比以前质量好，然后价格又便宜多了。大家如果要升级自己的鼠标啊，然后键盘或者是耳机的话，也可以到我的店里来逛一下。外设店有很多我们的套餐也好，单品也好，都非常的不错。那么我们这一期就直接进入到我们的视频环节。Hello， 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您收看情书最新一期的 DOTA 第一视角。从11月11号开始到现在为止，已经有差不多10天的时间没有在视频里面跟大家见面，跟大家聊天了。这作为一个解说来说的话，我觉得我非常的不敬业，在这短短的数十天当中，我啊自我调整，然后呢闭门思过啊，经常呢在自我的反省什么呢，反省我到底该怎么样啊来就是做自己啊。为什么说做自己呢，因为我还是前段时间被就是又视频出了点问题之后，我还是有那个阴影在我的心里面啊。我觉得咱们是不是就像大家说的那样，咱们都已经啊这个年龄段呢都上去了，然后呢人也成熟了，这个视频的风格也好啊，这个广告也好，当然有些观众朋友们说来看我视频就是看广告的，但是这个我不发表评论啊。咱们是不是就是整的就是包装的，咱应该是就是上流一点啊，是不是应该档次高一点，所以呢这个上流还是下流，我一直啊活得很矛盾。我也想让啊全世界的观众朋友听我的看我的视频都就是不用只敢戴耳机听啊，大家放心的开着音响听都没有问题，而且很就有一种很自豪很骄傲的说我在看情书小老弟的视频啊，就不用什么像传话似的我在看情书视频啊，这样子是不是所以说刚才咱们说咱们年龄也上去了啊，那些黄段子是不是都是哪些人说的啊，小痞子小流氓说的，咱们能说吗，咱们还是要是不是应该做回当初那个啊只讲解
不说段子的，不说段子的啊，那个男孩叫做高手坟墓，对不对？但是经过这么多年啊，这么多些朋友，各种职业，各种性格啊，男男女女，总而言之，我觉得上流的人都很下流。所以说我觉得咱们这样挺好啊。那么今天呢啊，我拿出诚意，因为劣势路呢是我视频里面应该是就是打的最多的一个位置。其实你如果优势路的话啊，不管是你单杀也好，或者是你队友帮你杀人啊杀穿了，我觉得那应该是配合的好啊。然后英雄就是你队友拿的辅助英雄比较到位，比较强势。然后如果你是劣势路啊，你要知道，你前期不管是双杀或者三杀，一般情况下通常只会发生在劣势路啊。而且那个什么，如果你真的是劣势路拿到人头，单杀也好啊，双杀三杀，那靠的是什么？靠的不是配合，那就靠的是硬底子呀，朋友们。那么像今天这一期狮王这个英雄，我想不用跟大家过多介绍了。这个英雄呢，烈丹大热门啊，和白牛那是烈丹现在就是非常热门的两个兄弟。那这两个兄弟呢，区别还挺大啊，一个呢线上压制很猛啊，一个呢他前期游走很厉害。那这个时候呢，我和牛头，我觉得刚刚那个狮王其实是可以啊，杀王其实可以杀的，因为我这个地啊，他是又扣血来又减力量又吸力量，然后你别看他血条还是这么长一条，其实如果你点他人的话，就可以发现他的血量就他力量已经很少了啊。所以然后我们虽然说只有两级啊，或者说一级，但其实我们的爆发会显得特别的厉害，这就是吸力量啊，来就是让给别人一种错觉，知道吧？感觉自己不会被杀死。但是像杀王刚才估计只有三四百点血那样子，他刚才也差点死了。那这个时候呢，只有我和蓝胖子来对线啊。这一局我们中路是一个蓝猫啊，蓝猫这个英雄其实现在打中已经不是那么的厉害了，因为他中路打不过很多人啊，打不过火女啊，打不过老鹿，连打 QP 我都觉得有点悬。那之前蓝猫还是一个热门中单，是为什么呢？我觉得就是因为节奏太慢啊，他允许你去打野，允许你去发育，然后前期还没有人游走。其实现在打路人我一直都觉得是非常非常简单的，这时候产生了机会啊，先一个 D， 然后他一到 F， 然后我继续追着 A， 不要忘了他吸力量会增加你的攻击的啊，因为狮王本身就是个力量英雄。然后这个哎呀，我说这个骷髅王这个兄弟他脾气有点大呀，直接给退了。他应该是没有经过几秒的思考啊，然后挣扎一下才退，因为他刚才怒火冲天的点了一个信号说叉叉叉叉来呀，然后是实在气不过马上退出了游戏。其实这个呢有点辜负了我们啊，2345号位，咱们孙子一样的工作为的是什么？就是为了让你骷髅王过上，对不对，王子般的生活呀。我们为的是什么？就是为了保大哥呀啊。但是现在这个版本是怎么，哎呦等等，那是弹出去了。刚才我说现在这个版本，我觉得路人一直是很好打，对吧？这边想杀我，看我怎么秀他们一个刺，但我这里一个加血啊，直接血了又满了，而且我身上有九格魔棒，这条路我只能说我站得很稳。就这一局我可以考虑出一个魔瓶，但是我这个英雄呢出魔瓶战线有点太奢侈啊，因为这个英雄不太能游走。刚才说路人打路人简单的原因是什么呢？因为第一啊，现在路人少的是交流啊，因为我没基本上路人不会有什么语音软件的，太少交流了啊，线上没有交流，基本上线上大家打的是什么，只有两个字，默契啊。然后游走靠的是什么，也是默契，你配合其实这个配合度少之又少
啊，为什么这么说呢？今天在前几分钟就和大家讲讲这个现在路人局，这我的感受。你要讲配合吧，配合啊，怎么你先放技能，我后放技能，先杀谁？一般来说，打路人没有这些交流，打路人只有怎么样，技能尽管丢，啊，只是靠的是一种感觉吧，啊，那个比如说啊，牛头应该先 F， 然后我蓝方再接技能，对不对？然后杀王再刺。其实你看这边，哎呦，白牛居然冲狮王，为什么在蓝猫六级之前不拼命的冲蓝猫呢？然后配合小小的一套 VT， 这下我们牛头成了优势路单啊！我们掉了一个大哥之后，只有一个尾和蓝猫来打后，当然牛头也可以打后，不过牛头打后比较不稳，因为对面这些阵容都不是特别怕牛头。这边呢，我想裸一个这个啊，大家应该看得出来，裸一个挑战，因为对面的魔法爆发，相信大家也能感受到威力有多强啊。其实像骷髅王这样的玩家呢，打路人我是见的，你看这不就很简单把他杀了吗？对不对？像这样的玩家其实还是挺少见的啊，有骂的，然后有不好好打的，有送装备的，说实话直接退的真的少之又少。因为不管我们做什么事啊，打什么游戏，其实打的是一个什么，你不能用心情去打，你得用心态去打，是不是？那死个一两次为什么？对，人家老话说得好，为什么给你这么多的吧重重困难让你去啊，让你去闯，就是因为上帝相信你有生存的能力，相信你很强，但是他否定了自己，等于是啊，给自己贴上了一个失败的标签。我建议呢，当然我也有比如说配合失误啦啊，然后队友不听，队友不会玩啦，被坑了，我也有过想退啊，这有些时候确实会受不了。我建议呢应该去放下 DOTA 啊，把 DOTA 给关了，去怎么说呢，怎么样让你心情好，你就比如说去旅游，我觉得旅游是特别不错的选择。为什么啊？因为像前段时间就是11号没有发视频之后，我就一直想去旅游。第一呢，因为我是一个特别就是特别比较懒，然后因为单身惯了嘛，不像有女朋友的，是不是帮你订机票呀这些帮你决定去哪儿呀，结果啊耽误就给耽误了，就没去成。其实我有很久很久没有旅游了，第一次出国啊，我第一次出国还是未满18岁那年去了香港呢还。然后像偏远的城市我基本上也是小时候去的，长大之后呢就一直窝在家里当一个宅男啊，每天睡觉前都撸啊，不就是说啊，其实我有一个问题啊，每个人都会打飞机，这对飞机来说很不公平，所以呢我就是以身作则啊，我就最近就戒了啊。好啊，这咱们来聊这个旅游的事情啊。那么在这里看其实旅游我一直想去，我相信很多人都会想去海边，因为我总觉得去海边心情会很好，而且呢就特别爽特别自在啊。去海边呢我也不想去特别贵的那种城市，就去什么海南我觉得就非常好啊，然后这个天气什么很好啊，然后又有海又可以去那边呢就稍微对奢侈一下，一个人咱也住个海边上，对不对？花几个钱大不了回来再省点嘛，然后咱们吃也得吃好的啊，去了海南了就得吃什么，咱们早晚早中餐咱们可以稍微就是随便的凑合一下，晚餐对不对，咱们来吃一个海南鸡饭，晚上咱们睡个海南鸡啊，这个就不是啊，开个玩笑啊。那么大家可以看到在这边的蓝胖和沙王想对我动手，但是我这个血量加魔抗还有魔棒，但是再加上本身的技能，让他们打他们两个可以说是绰绰有余，先单杀了蓝胖，然后呢我们的蓝猫姗姗来迟，我们的军团来的也太晚了啊，连攻击都没有加到。那么这局我的加点呢不是常规加点，常规加点一般怎么样，要么就是主墓碑要么就是主地，这局我是主地副R，然后加了
墓碑是加最少的。为什么要这么加点呢？首先我下路两个魔法爆发很高，加地呢啊就不加地就不用说了，加 R 呢就是让自己不想到六级的时候被伤亡一套秒，加血可以加多一点。然后一级墓碑呢，虽然说不是一级墓碑，其实我觉得也还行啊，因为为什么？因为他们都是近战，如果想杀我那一定会搞来搞去啊，持续很久，那我这个一级墓碑我觉得也够用。但是有个坏处，坏处是什么呢？一级墓碑打团作用非常非常小，但是这局就是因为他们魔法爆发高，然后下路都是近战，再加上我们是四打五，所以啊我是这么加点。然后下路呢我已经很早的拿骷髅，哎，帮我们加个血，漂亮。这套操作我可以说是非常的极限，这骷髅王是我提前拉到下路的，就是怕杀王和他秒我。虽然说我们四打五，但是我觉得我一个人啊已经把下路给打穿了。你看他们两个又死了一次啊。蓝胖这个英雄如果前期死的多又承担眼位的话，那这个英雄基本上就废了，因为蓝胖这个英雄也是稍微吃点装备的。那说到眼位，这也是路人局非常关键的一点啊，因为现在首先来说没有什么 DOTA 1的比赛啊，所以说眼位呢还是基本上是在前两三年的那些眼位，没有什么更新啊。我上次看贴吧一个非常刁钻的眼位，贴吧有一个大型攻略啊，我不就是学到了不少。但是我觉得现在 DOTA 为什么整体水平上升的慢，第一个版本没有更新啊，大家就是可能说懒得去研究现在这个版本。第二个就是没有比赛，没有比赛是非常关键的。没有比赛大家就不能看到 DOTA 1现在顶尖水平的较量，还有不能去学习现在是怎么玩的，只能看直播啊。直播呢像有很多人就是为了直播而直播，不是为了游戏或者为了观众而直播，所以大家去学要去学习，要比以前要更加要靠自己得很努力啊。当然我的视频呢大家一定可以学习到东西的，我为了我的视频放弃了很多，如果不做视频的话，我相信每一季的天梯进场赛季我都能冲到个 top 1左右啊。当然如果冲到 top 1的话，我就会觉得我的朋友慢慢远离了我，或者说我慢慢远离了我的朋友。如果不冲到 top 1的话，就是说在前十名也好，前50也好，前100也好，至少走在人群中就不会发现是我一个人在走啊。到现在我才明白，哦，原来我们都怕孤独。这逼装得好，老夫装逼十余年，自认无人能敌，今日得见贤弟，才知一山还有一山高。能将装逼这种艺术和装可爱融为一体，实乃老夫生平仅见。贤弟的装逼技术一致化境，老夫自叹不如，决定隐退装逼界，从此不问世事。贤弟乃不可多得的装逼奇才，请贤弟勿气躁，愿贤弟一帆风顺，将如此奇特的装逼风格发扬光大。若贤弟想找老夫一叙，大可不必，老夫自认不是对手，愿拜贤弟为装逼王，愿贤弟功成名就，希望你千秋万载一统毕界。好啊，那么刚才呢我和这个我们中单的蓝猫啊在一番这个怎么说呢啊，咱俩你跟我俩打七伤拳呢，哦，蓝猫啊，伤人七分自损三分，还给我俩关共享了哦。一个八级狮王如果是主墓碑的话啊，那么不学大有两级D一级的 R， 然后我放一个墓碑上去送蓝猫，面对 N 个控制我想也收割不了，再加上牛头死了，军团没作战能力，骷髅王已经退了，这个塔而且还是一个残血，如果放了这个塔呢确实对我们不利啊，这个大家都知道。但是如果不放这个塔再送两个人头的话，我觉得更加不好。所以刚才其实我们的一番也不能说辩论，只是呢大家有大家的想法啊，只是我觉得他太过自信了啊。
然后我呢是做好了4-5长期作战准备，而且我打的已经很团队了，除了没有买眼之外，因为骷髅王这个英雄是我觉得啊，不是我觉得，骷髅王这个英雄确实是玩不了5号位啊，应该前期让牛头来分担一下。因为牛头这个英雄呢，我们这个阵容他比较能够收割，他比较能够走大，我只能说，因为我们都是上去吃技能的。然后分担眼位之后呢，其实这局，我觉得对面的节奏我们可以接受啊，因为他们只是抱团而已啊，抱团推塔而已，毕竟5-4，而且，蓝猫如果没有像什么血晶啦、紫苑啦、BKB 这种道具，基本上只能打收割啊，或者只能单杀，基本上出不了山的。然后这个时候，把所有的技能都丢给白牛，因为白牛非常肉啊，把所有的技能都丢给白牛之后，白牛还是没有死，最后骷髅王的一个锤，然后普攻 A 死。现在我们杀人的确非常难，又来了一个小牛头，一个大，我给上墓碑吃了魔棒，又是一口地，牛头一个一把小给弄死，我们下路拿了。下路两条命，他们三个人抱团推上，赏金。他们这局有赏金的话，我觉得有点尴尬，因为我们已经退了一个人，就算团灭啊，少了一个标记的钱啊，就算团灭，说不定他四个人都没有标记到呢，因为赏金这个英雄没有杀人的话是比较穷的。我说真的，比较偏爱狮王这个英雄，因为这个英雄不管是他的音效或者他的这个模型都看起来比较孤独，和我一样啊。那在这里呢，说到孤独，我又忍不住想分享我自己的恋爱经历了。虽然很多人跟我说不应该把自己的恋爱啊，在视频当中啊，在公众就是说出来啊，这样对谁都不好，然后呢又感觉像在博取同情一样啊。其实我觉得我的这个恋爱不需要同情啊，每个人的青春终究逃不过一场爱情啊，在这里有爱有情有喜有乐，却单单难有永恒啊。那如果是这样的话，那我们对不对还需要同情吗？傻瓜，我们都一样。好啊，这个没人疼没人爱啊，原来单身是公害啊。那在这里呢，刚才蓝猫呢挂了啊，在应该是他们有视野或者是有标记，守塔是真的不好守啊，我只能这么说。为什么不好守呢？第一，以少打多，第二呢就是装备没成型，没有关键装，再加上我的笛子也没有出来，这一局我必须第一个大件，不能出什么梅肯啊，不能出什么秘法啦啊，像什么先锋盾啦，必须先做一个笛子。因为只有这样啊，怎么说呢，非常针对性的团队装会把别人打得摸不着头脑，而这边是一个非常好的机会，我感觉到了能打，因为这里是我一个放墓碑开团的绝佳机会。刚才墓碑想放上面的，想把他们引过来啊，小小要跳了，我先把墓碑放在这个上面，放在这个上面呢，基本上没有人会打到我的墓碑，因为这个地形非常好，然后我的力量已经吸得非常满了。这时候小小吃了一个加速神符，蠢蠢欲动，想上又不想上，但是呢没有，我会还真的不上，我还想去勾引一下。在这个地方开团的话，我只能说是一场不会输的团战啊，因为有着墓碑，然后我们牛头可以找位置，他们呢又没有标记视野，我们身上刚才已经标记很少，在这里牛头上面要跳大了，小心跳大，一个空刺，一口地不让，他还不显形，显形了，贴上骨灰，我们的军团跳大出，漂亮，一口地吃魔棒，一个R，牛头一个板收走。与此同时，对面的山岭巨人已经复活，括号买活来了，直接 BT2 连带走我们的军团，没有救了他，因为我的R的 CD。 那这个时候呢，他们集火蓝猫，我只能先递一口，拉骷髅王过来锤一个白牛，蓝猫飞走了，骷髅王漂亮，蓝猫操作还是有的，操作还是有的，这个蓝猫但是又被谁的一口 C 给弄住了。这里我还有魔棒，吃魔棒，我 D 然后 T 住，骷髅王复活，控制一下 T， 算了，我先走了一杯，我没有蓝了啊，没有蓝我就不跟他们殊死搏斗了，我的命还是很值钱的。你别看三号位啊，
像发条什么的出一些什么团队装，但是他们的命如果就是怎么说呢，你上去卖是行的，就像刚才地景好的时候，但如果这个团是要打牵，就是打要牵扯开来的，那你上去这样毫无意义的去吃技能，我觉得就是相当和送真的区别不大。因为别人放你技能，你队友如果救不太了你的话，那对于别人来说打残你让你只能走了，然后别人只是浪费了一套技能 CD 而已，对不对？再加上什么小小 VT 还有各种各样的技能秒我真的是太简单了。我觉得狮王真英雄怎么说呢，打法一定要偏团队啊，虽然说保命那是个人的选择，反正这本来就是很矛盾，就是可能观众朋友们会觉得啊，就应该上去卖，就应该让别人打你，牛头才好跳位置。但是很可能很多人可能少部分人会和我一样想啊，就是应该就是自己觉得能打就打，能吸收伤害就吸收伤害，然后不能吸收伤害那肯定是多放几个地，多放几个技能啊，把墓碑放放准才好。然后狮王的大招要不要点呢？狮王大招是要点的啊，最好呢不要像我一样，最好就是十一级的时候有两级大，我现在十一级的时候才有一级大。那么刚才本来想说就是说自己恋爱的经历要跟大家讲，是不是刚才一场团战呢又搞得我来不及讲。其实怎么说呢，之前有一个朋友问了我一个问题啊，说你在你心里最最忘不了的是哪一个女孩子的名字啊。其实我他问了我没过几秒钟这个问题，哎，又一场团战，你看就不能歇会儿吗？对面现在怎么你想找我们这么打了就，那这个时候我回过头来杀小小，小小被蓝猫切死，我们的牛头再被给他贴一个骨灰，牛头跳走，好，这个赏金，但是我们没有粉，白牛冲了过来，是不是能留这个白牛一个骨灰贴上去，一个耳手走了白牛的人头，后面牛头又过来了，给他贴了一个骨灰，回了很多血，这个时候我们其实应该推中啊。或者可以去带上，人少打人多的情况下一般来讲都很难推塔的，推塔也不一定很赚，因为我们有团队装了之后对面只有一个小小是核心，而且看起来这个小小非常冲动，打法非常冲动，他刚才已经又买活一次了啊。好，现在终于可以说了啊，我朋友问我你心里面最最忘不了的是哪个女人，其实没过几秒钟就有几百个名字在我脑海里，不是只有几个了啊，说实话只有几个，但是啊都是我觉得忘不掉的，但是那个名字在我脑海中，哎，想了一下都被我否定了，所以我当时我就觉得这个问题问得真好，结果你知道吗，连我自己都吓了一跳，最最忘不了的女孩居然是我没有谈过恋爱甚至追都不敢追的一个女孩。那女孩我这个叫就在她毕业的时候啊，我特别想找她，就是把就是咱们把话说清楚，是不是啊，我对你怎么怎么样啊，希望以后可以那么那么样就是现在说的可能浮夸了一点，当时的想法肯定是很单纯的啊，所以现在自从她问了我这个问题啊，我现在想一想，那咱们我和那个女孩啊为什么她我现在就是变成我最最忘不了的啊，这我那我和他又算是什么关系呢，其实什么关系都没有啊，所以我就明白了，最好的关系就是没有关系，最后的道别，哎，就是没有道别呀朋友们啊，不像现在对不对，现在咱们谈在恋爱中大家都想独领风骚，然而却总学不会见招拆招，想你是假的，想睡你那么才是真的，傻姑娘好啊，说实话单身久了不知道有没有和我一样的兄弟啊，单身久了不知道为什么，哎，久真的久到不想谈恋爱了，看见的喜欢的女孩吧，你说哎又不是看上人家就能谈恋爱的，还要去追呢啊，还要花心思费精力费时间啊，现在可能咱们有工作了，说花钱吧也不是就是以前像零花钱了啊，花钱嘛怎么说心里能有个数，虽然说花不了多少可能就是吃几顿饭，但是咱们就没有勇气去开那个头，不知道为什么我甚至都不敢想这样久而久之自己会不会变成搞基的了啊，所以说啊
我呢是我是一个怎么说呢，非常念旧的人，我现在就非常想回到从前啊。你看像之前以前啊，想的少睡得早，对不对？没有什么过不去，只是再也回不去呀，你说是不是？那么这里呢，话没有说完，团战就打起来了。先放墓碑骷髅王复活之后锤了一下，这个白牛瞬间被打残，再一口牛头，哎，其实牛头这个大呢，也可以啊，能杀人就行，人少打人多，能有优势就不错了。这个时候中路在河道边又看去单，不过我们打架留人，虽然说有个蓝猫，有个牛头啊，但是牛头呢，技能 CD 长。虽然说这有个跳刀啊，但是和蓝猫一样机动性强，但是不敢随便冲，因为对面这个阵容随时回头就可以打的。这个时候我们的军团跳刀裸一个，哎，这哎漂亮，这个细节你看，给自己放一个 T 解了一个标记，然后再跳走，但是他那个跳的位置有点太明显了，还是被杀了。打到现在我们人头数相同，然后经济呢，我觉得应该是感觉上应该是我们应该领先一点，蓝猫已经血晶石了。蓝猫前期比较惨啊，因为它的发育空间也很少，基本上就是打团收割。然后现在呢，我笛子做出来之后准备做一个 BKB， 因为笛子完全就是为队友做的。做 BKB 呢，就是能够顶在前面无限的放技能。狮王真英雄和白牛还有一个共同点，就是他们在战场上的作用永远就是打乱阵型的啊，不能让他们什么啊打后手的、打先手的，或者是放技能的、打输出的位置都站得那么的舒服，想干嘛就干嘛，那肯定是不行的。如果他们真是这样做了，那说明这个狮王玩的就很失败了。这个时候对面应该五个人抱团想推中啊，刚才赏金已经露头标记了我们的骷髅王，对面的视野应该还可以，因为之前插针眼也能反到他们的假眼，说明他们的视野很充足。蓝猫这一局带线很稳啊，因为他如果做 BKB 带线的话，基本上没有，基本上他们要费很大力气才能抓到他。打呀都不在。蓝猫在下路河道一个红点，原来是碰到了白牛一个拉，军团直接跳大，他们没有来救，说明他们都在打野中路。下路一个小小野区，一个沙王，中路一个蓝胖，其实现在推中不错，因为我们的线能接受，其实现在就不要去管下路线了，现在就可以推他们中外塔了，来压制他们的野区，不让他们发育了。打路人，如果作为一个三号位，像我这样不能发起进攻的三号位，然后其实对局势的胜负的过程啊，它会起到很大作用，但是这个是什么？是到底是这到底是输还是赢啊？这个结局它就不能掌控了，因为呢，它首先它不能打先手啊，然后它也不能打后手啊。它后手呢，墓碑和 D 还有 R 应该不算是后手，后手要像牛头啊或者像船长那样的算是后手。所以说像这样的三号位只能在团队，就是说，比如说装备方面啊，或者说技能方面给团队一些帮助。所以说往往打这样的英雄的时候，前期占尽优势啊，基本上装备碾压来跟队友就是抠字啊，说打团，这样的队友才会听你的。其实我们这一局阵容比对面差了不少啊，对面蓝胖、沙王，然后有还有什么赏金小小，他们啊，还有一个白牛，他们这个阵容如果小小刷起来啊，就是偏刷吧，他们前期应该要偏刷，我觉得小小如果做了跳的话，其实五打四并不好抓人，抓人推塔，我觉得五打四如果视野做得不够好的情况下还是挺难的，因为我们这个阵容有牛头，然后有狮王，然后还有一个，其实军团前期打架是真的不厉害。我们前期三个人
啊，就三个人，还有蓝猫，然后我们只能说机动性比较强啊，有牵扯能力，然后控制有个长手控还算可以。这边看到一个狮王，我们的军哦，看到一个白牛，我们的军团准备直接上，但这个白牛感觉好像有视野，没错，但是白牛按照路线来画，应该马上就上。现在没有粉，没有粉的话，我们就会被赏金无限的标记，他一个 T。我现在很快就会做出自己的 BKB， 还差300块钱。然后我刚才想说他们的这个阵容啊，阵容有多好，小小把我们的军团给秒了，山王一个跳大，牛头一个 F 是板了，小小没有板，蓝猫带来粉拉住我，开笛子过来，他们想秒牛头，啊还是秒掉了。我和蓝猫感觉能打骷髅过来，一个锤再一口地双杀，他们应该小小估计没什么状态，只有一个 T 赏金和蓝胖杀不死蓝猫，引刀小小。我刚刚就是说他们阵容就悠哉悠这个小小，因为如果小小肥了之后 A 仗，然后刷钱快了，刷钱快又能抓人，然后又能刚正面，有了这个 A 仗之后呢，其实我一般来说就会选，就是很简单了啊，就是强袭了分身了，然后最后 BKB 加林肯。为什么 BKB 加林肯呢？因为有了 BKB 之后，我们带线基本上就拿他没有办法了啊，包括我，包括蓝猫，然后军团有一手大可以控他，然后他做一个林肯的话，那基本上他 BKB TP 应该是说无敌的啊，这是中后期，然后到后期再做一个什么那个破林肯的，比如说像大云锤好了，到后期啊，这是大后期的装备，大云锤有这种破林肯的话，那估计这军团得巴结很久，所以说他们这个阵容核心小小核心是非常关键的。但这个小小呢，前期打团打得太多了，没有注重自己的发育，你可以看到他团战死了一次就直接买活，而且是在没有什么大收获的情况下就直接选择买活了，这也是就是打路人一个非常常见的一种输法啊，一种输的方法，就是说你队友在打团，你不去就觉得不好，然后你去了没有收获。但是这种小小这种英雄，你既然是中单小小，那你一定要是偏发育。现在是这样，现在中单位置不管说你优单小小还是中单小小，基本上都是偏发育的，该打架的时候你打，比如说推塔了，那你控个辅，你控个加速，你控个隐身啊，来上下两路抓一个人，然后就直接杀人推塔。这时候我们的蓝猫呢啊，又非常主观的发表了驳回了我的意见，我单机的狮王。这家伙你看，除了装备也不推塔，你拿就这就等于什么？这就等于拿刀不砍你呜呜直喊，一天到晚两手一背，整得跟村支书似的，厉害呀厉害！我揍你丫的，我烟头都烫你眼珠子！我就这局啊，如果我是对面小小的话，这局真的我就这他妈再给我这炫眼，真气死宝宝了啊！我只能说啊，我说打是基本上有信心可以打的。哎，这时候小小先上了，直接被我们哎还送了一个攻击。这时候蓝猫上，这波是可以打的。都哎呦，放空牛头这个大跳得非常好，笛子开起来，墓碑立起来。这个小小是真的冲动啊 ！God like， 漂亮。我知道这个超神有可能正是我噩梦的来临啊！单接狮王只会躲在后面 K 人头啊！这个数据你看啊，然后又出一些保命装，出 BKB 都不顶上去啊！不过没有事儿，因为四打五，你拌两句嘴啊，你不年轻人嘛都不服气啊，拌两句嘴就拌了，你这个不能。像我们骷髅王一样，不过对面这个小小真是打上头了，因为
现在中单的节奏啊，怎么说呢，不管你是火女老陆啊，然后这种传统意义上的打架 gank 推塔英雄，或者是 QOP 啊， QOP 它技能都是打架的吧，基本上现在中单或者中单是偏刷的啊，大家可以，其实大家觉得就是我打到他打的少，其实我打到他打的并不少啊，我到他算不算不算是高端玩家吧，但是能跟得上高端玩家的这种节奏啊，虽然我分低，虽然我只有5600，但是我这个5600应该是一两年前就这个分数了，然后我平时也打啊，平时也打什么 CDEC 啦，大家其实真的可以来，有兴趣的话啊，我真的可以就是比如说挑个时间直播一下给大家看，直播一下 DOTA 2啊，给大家看一下我 DOTA 2的这个实力啊，保证不是杂鱼，这个可以啊，大家可以5、6、7来看，你们如果来看的话，我就直播完 DOTA 1，我打两盘 DOTA 2，那到时候估计正好那个不知道 CDEC 到时候开了没开，我在那可以关注一下我的微博，到时候你们啊，咱老铁们兄弟们来捧捧场，又能看 DOTA 1，又能看 DOTA 2。我微博上呢，就新浪微博搜索 DOTA 行书，到时候我直播的时候会发个直播地址。刚才我说到多，就是现在的 DOTA 2的节奏，因为版本也不一样，你可能你不能混为一谈，但是确实是有这个趋势啊。你比如说 DOTA 2它很少拿幽鬼，虽然也有啊，但至少中国队很少拿。然后，比如说你中路放个QOP 啊，或者是火女，偏刷的。然后大哥呢，一号位倒是拿打架的，拿个火猫什么的，这样的套路，现在比较多啊，不能说是现在这个套路比较优势，只能说这个玩法比较多。所以呢，这个小小，我觉得小小这个英雄本身就需要装备的。VT 二连到了中期以后，首先啊，大家都会防着你撑肉、撑血量，然后之后呢，你招不到人，那你就没有我们刷的快，你没有我们刷的快，那就是一个恶性循环，这边打起来了。大家可以看到 ，BKB 笛子大招开起来，技能全甩完空蓝，啊，这真的不能怪我，我满血不是我的错啊，只是因为无敌太寂寞。我没事，现在正好趁我们啊，优势期，我们可以我再可以和大家分享一下我对现在这种就是版本那种打路人的理解啊，就是现在基本上打野英雄少之又少，基本上都是打线上，然后就是说怎么打好打呢，就是把中路保肥了，比如说你中路有个影魔，中路有个蓝猫，那么先把中路保肥了，如果中单会打的话啊。然后其实军团这个英雄像之前啊，我觉得军团这个英雄真的非常非常强，强在哪儿呢，打野快，战线强，那时候基本上你一个军团列单很少死，但是现在不一样了，现在我觉得军团这个英雄已经被摸透了啊，打野然后这差不多10分钟左右出跳，然后要来抓人了。然后怎么克制军团呢，就是比如说啊，你选个反手的，然后又有点爆发的，有点爆发的就比如现在火女呀、老陆呀、QOP 呀，然后反手就是船长啦这样的英雄啊，所以很被克，很不好发挥。不过打还是可以打，因为现在我觉得路人怎么说呢，虽然说有防范军团的，但军团还是很无敌，特别是他有了什么啊 BKB 龙心强袭暗灭，然后到有人帮他出一个啊，不对，他还少了一个装备，他还少了一个那个天堂之戟，然后如果有人帮他出一个祭品的话啊，你们杀完人之后就直接冲到对面基地里面去，盯着泉水一顿狂 A 啊，就会有你非常意想不到的结果，就是发现对面的泉水差不多在1分钟之内就已经没有了。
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拆过泉水，或者是被拆过泉水。我呢，这两者我都有啊。拆泉水那种感觉，说真的，打 DOTA 到现在很少能够体会到，就算体会到也觉得不太过瘾，就和第一次逛窑子一样啊。如果你拆了别人的泉水，就有一种能够享受灵魂背叛身体的感觉，这就是我第一次逛窑子的感觉。所以说呢，下一盘你们就将会看到啊，打野军团的啊。哦，而且下一盘有亮点啊！下一盘的亮点呢，是我打刀他到现在啊，打的满脑子都是问号啊！这绝对不是为下一盘来做噱头，很好看，别错过。让我们马上进入下一盘军团的抗争。好的，同学们，刚才呢我稍微简单的啊概括了一下，叙述了一下这盘军团啊的过程，简直了啊，简直就简直了，我相信大家和我一样都非常的期待。那这一局军团呢，因为我看到我们有个神灵啊，神灵呢是一个物绝对物理核，然后我呢军团指挥官也是一个物理纯物理核，不像影魔啊这样的英雄，所以这两个英雄在一起呢有点冲突了。我正在想要不要蕊的时候呢，啊，突然感觉好久没玩了，好久没玩军团，但是我们有个幽鬼选出来了，这三个英雄如果同时选出来，那我就像刚才一样有点愣啊，但是我买了装备了，蕊掉的话也 不太可能了。再看一下对面这个阵容，随出来的小狗牛头加这个小强，他们这个阵容一选出来呢，线上不会很强，然后首选了一个炼金。不得不说炼金这个英雄他应该是可能是看 DOTA 2的还是个什么，炼金这个英雄最近挺热门啊，中单炼金。这个中单炼金怎么打呢？首先啊 ,DOTA 2里面去控个符，然后控个符呢基本上炼金就直接平啊，直接可以出鞋子啊，也可以选择瓶子。但是一般炼金来说出鞋子的比较裸，就直接裸鞋啊，然后带个圆盾，到时候再带一个补刀斧，这样呢可以拉野，然后可以打线上。然后赶快升级到六，那这样呢你就可以就回蓝的续航就快了嘛，差不多在十分钟不到点就可以做出会药啊，会药之后飞鞋刷钱打架，然后基本上就是 DOTA 1的话呢，基本上就是什么强袭龙心奔身晕锤这种装备，随你去选择啊，当然也有引刀什么跳刀打架流的都有，但现在一般上炼金的话是比较偏刷。为什么 DOTA 2会热门呢？因为 DOTA 2有一个这个哎呦我一下子想不出名字，反正就是减 CD, 基本上你就是无限大招了。然后还有一个 DOTA 2的炼金可以和 A 仗给队友，就比如说我是一个沉默啊，然后我这队友是一个炼金，那炼金给了我一个 A 仗，那我就是等于说啊我有 A 仗效果了。但 DOTA 1的炼金呢还是有局限性，还是太局限了啊，局限在哪儿呢？装备太局限了，总共就这几个装备啊，而且炼金是偏刷的，前期没大就很好秒，就现在这个炼金有大都很好秒了。那么我这一盘军团指挥官呢还是用我第一期好像是第一期做军团那个视频一样的，就这个出跳的方法，就是打这两波野，就是吃树打这两波野，无限的打。要不要带一组吃树呢？基本上我觉得带一组比较保险一点，前期基本上就是一个等待跳刀的时期啊，你也可以去帮中路控控符如果有必要的话。那么在上一局的游戏中呢啊，我又分享了我的几个，就是我的这个恋爱的观点了也好，经历了也好，其实很刚才上一期视频也说了，有很多人不建议我这么就是直白的说出来，因为怎么说呢，男女朋友吵架，不管是吵架拌嘴也好啊，或者分手也好，
很多都是啊，男生说女生不好，女生呢又说男生不好，其实这个我觉得真没有必要，但是我觉得是可以和好朋友分享的，对不对？这样呢你的好朋友才会，如果真是好朋友的话，他会很客观的给你一些他自己的想法建议啊，或者是一些安慰你的话，这都是没有问题的啊。我觉得是可以讲的，因为不讲也不知道跟谁讲，也没有机会讲了，对不对？到以后后来啊，他啊也会终于成为别人的故事，我呢也不再是那个讲故事的人，你说是不是？有些事想不通头疼，想通了心疼啊！真的，观众朋友们，你不知道，你们不知道我以前的日子啊，那时候真的单纯男女朋友关系啊，很开心啊，很幸福。那时候他一直说要，我一直说不要，都要到我想逃，但是我不知道能逃到哪儿啊，要怎么逃？我要逃离被他围绕的世界，逃离所有温柔的错觉。真的，观众朋友们，有空的话去我微博点个赞，评论一下都好，让我知道你们都在我身边，好吗？其实这一局前期，其实这一局我就这么说吧，打到大后期，我才发现原来问题的关键啊，原来我们都错了，我只能这么说，因为这一局总觉得有什么不对啊，但是又发现不了，真的，我现在不说，我相信连你们都看不出来有什么不对的地方啊，当然现在还没有表现出来的，我不说这个梗了，因为说多了你们就会特意的去观察，我现在就故意不说啊，我们自己打自己的，自己说自己的啊。看来这军团打野还是需要带吃素的，你看我如果不带吃素的话，说不定就要多放几个 T。 我打 DOTA 不知道为什么，我是一个有时候就是就啊，打个比方啊，有时候就散弹的火枪的散弹，你有时候就放一个你去收线啊，你放一个你去打野，但是我就是有时候会省蓝啊，省不知道为什么，这是一种就是性格上的是缺陷呢还是什么，就像军团那样的，我现在明明你看这个 T 就没什么用，但是我就是不放，放 T 的话其实打野效率会快一点，那个出跳刀的时间也会快一点，这我安慰一下我们中单的这个神灵，因为他打不过沉默，沉默把他打的智商都掉光啊，真的就真的智商都快掉光了啊，因为我真的他现在已经打冒火了，如果再不安慰他的话，我真怕他就是下一个骷髅王啊，因为你看沉默这个英雄打神灵没有脾气，前期你要拼的话，除非你神灵就是我看沉默的装备，如果打还真打不太过，因为他沉默还有个 T，你还必须学一级 V 去解那个 T， 但一级 V 呢作为啪，哎呦，我们上路 VS 白牛打通关啊，因为牛头如果是小狗这个英雄，首先他前期打人我觉得攻击不是特别高啊，你不是说打什么Lion 了冰女了这种血少的，你是打一个 VS 我记得甲很高，然后血也不少他被打的关共享了好吧啊，然后还打一个白牛，那白牛是皮糙肉厚啊，所以小狗加牛头不太好，就好像牛头加幽鬼是，牛头加幽鬼是一个很不好的组合。如果再来一个龙鹰什么的话，我相信啊，上路我们会被打穿。不知不觉呢，大家肯定都没有发现啊，我的经济1800了，现在才短短的6分钟。我记得我第一刚出这个打野的视频的时候，我是10分钟才做的跳，而且那个时候跳刀好像都还没有涨价，按现在的速度我应该在8分半的时候掏出跳刀，然后就可以配合6级的神灵把这个沉默给杀穿了。这些神灵并不用着急，因为
他站中，如果没有人帮忙的话，那他就混级啊，能就是能够补到刀就补到刀，不要去和沉默拼，因为沉默这个英雄呢，他肯定是压你补刀的，如果你没有压他的话，他一定压你补刀，压你补刀就比你先到六，比你先到六他就有可能单杀你，那何况他没有到六就已经杀你了，对不对？现在我要安慰一下沈凌，其实我一直在安慰沈凌，因为他感觉是一个很可爱的一位中单选手啊。我让他开一下共享，因为我呢要拿个跳刀，八分半没有，在六分啊，其实七分钟不到了，七分钟不到，哎，七分钟吧，我这七分钟，七分整啊，七分整拿到跳刀，由此可见这个军团这么打野，而且都不是什么好的野怪，如果好的野怪六分半跳刀，六分半跳刀的话，基本上上路的酱油是三四级，如果不杀人的话，二到四级吧。然后下路的炼丹差不多是四五级的样子，因为炼丹不会混得特别特别好。虽然说少了我一个线上的，拿到跳之后没有钱买物，就和 VS 一起把这个炼金杀一杀。因为看这个炼金的出装和打法，他估计是一，他不知道有没有加 E 啊，但是他应该是主前腹地的，我们的神灵又被杀了，这不知道有没有眼，炼金的嗅觉非常的灵敏，第一次 gank 没有 gank 到，也有可能是兵线过去了，他比较警觉，上路我们硬朗的小猪，这白牛一个人撑起了两条路，当然 VS 的作用功不可没啊。这局军团会非常难打，因为对面的英雄组英雄和阵容配备非常的完美，我只要一跳然后沉默开个大我就先死，沉默没有大的时候呢，他们的后手也非常多，哎，单杀了我们的幽鬼，炼金单杀幽鬼很少见，我这边没有 TP， 不然的话可以支援一波上路，而且有斧王，我其实挺怕斧王的，如果前期我不顺的话，我是非常怕斧王的，因为我血少，各种小技能一丢我基本上就已经完蛋了，上路打起来我看的是真着急，3800，提醒一下队友，这个炼金3800十分钟辉耀，而且是一个炼丹的炼金，如果按这个剧情发展下去的话，沉默肥啊，中单和烈丹的肥，上路我们被我们白牛杀穿了，幽鬼 TP 下路，下路有没有人过来可以杀一下，这局白牛非常关键，因为白牛前期应该特别特别的顺才对，他是杀如麻，应该是五个，刚才就五个人头了，五个人头在手，现在怎么样也应该是点金，他啊特别顺的白牛也可以不出点金的啊，特别是那白牛就是可以前期拿装备来碾压，拿装备来打架，炼金没有大招了，而且在塔下，这炼金有了3800，攻击非常高，我直接在等他补这个法师兵的时候，塔打他，我打他，然后幽鬼塔打别打他，顺利拿到了第一个人啊，第一个助攻和第一次攻击，变态杀戮单杀，这局白牛前期如果没有白牛的话，我只能说我们会非常非常难打，白牛一个人压了对面大哥，压了杀了对面中单，压了对面的辅助，现在的装备大家可以看一下，圆盾毒球假腿大啊，假腿那个骨灰和1000的斧子，不知道是不是要做 BKB， 我给他打了个666，其实我们现在打到他不要觉得懒啊，不要觉得没必要啊，队友这种发挥好了就给他打个666啊，队友就是被杀了，被打得很惨，就开个玩笑就过去了，没有什么的，因为这种英雄本来就是这样的，这边我怎么杀沉默跳过去直接看直接大 VS 一个锤秒杀，漂亮啊，也不能说秒杀，这攻击看起来还是有点乏力，打炼金呢，如果顺的话，其实也个人有个人的习惯，一般的讲就是很可能别人就补一个假腿，补一个相位，然后或者补一个引刀，但是我的话按这个局势发展下去，我是想直接裸装备的，
鞋子的话，我现在不知道为什么最近喜欢出飞鞋。现在对面的小狗应该是在野区，然后啊、哦、白牛虽然非啊牛头非常虽然非常惨，但是还是买了一组眼插在了下路河道。小狗在打野，然后这个牛头在中路炼金，一个人在下，我们的白牛是准备冲了，而且这边我们是有高坡的视野。那现在其实就是我们的一个强势期，因为白牛的装备实在是太肥了，沉默只能在中挂着，因为他不是，他是一个，哎，这个能不能冲？这肯定能杀的。幽鬼开了大招，我一个 T 然后跳大，白牛一个冲直接交大招，让我拿到攻击，拜托！哎，还是没有拿到。如果刚才有相位的话，这个攻击啊、哦，我发现这个白牛已经如同神一般了啊、原来看了我的军团第一视角之后，大家都应该去学一下白牛，是吧？刚才有相位，其实这局我是考虑到，因为有个幽鬼，有个幽鬼的话，你比如说抓那种带线的炼金，那我飞鞋过去配合幽鬼大，这种是能抓的。而且我感觉这个沉默大不会那么，第一个有时候说真的，你路人的话，你叫沉默大，沉默不一定能马上及时的去就是放出来，然后沉默大 CD 也长啊，这个时候因为对面前期现在他们是做视野了啊，又被杀了，下路一个河道眼，然后可能牛头会去插一个上路的河道眼，所以如果我们不开悟的话，现在是蛮难抓人的，而且只有炼金露头，然后小狗打野，那其他的都在中路站着，而且也不止一个人，所以现在抓人是比较难。啊，炼金他、有机会，我以为他会买 TP 直接 TP， 哎，怎么又出来一个小狗？我被铁佬打断了，这个小狗钻兵了，哎，这牛白牛不追了，那我单杀了，两下、三下、四下、五下、六下加到攻击。11级，白牛现在得注意啊，因为他的人头非常值钱。他人头想，这牛头想干嘛？还想上我的白牛？一刀两刀。我想想看，现在白牛现在应该出什么装备？我觉得他这么肥的话，其实可以做引刀，但是引刀呢，再多他一不能用，就是说不能引刀去冲别人。所以引刀这个装备放弃啊，BKB 的话，没有输出光做 BKB， 而且还怕斧王的好，我觉得 BKB 也不是特别那个，其实他可以做一个红杖，我觉得如果做红杖的话，那可能对他后期的装，如果他抓不到出红龙抓不到人，会对他后期的这个发育有影响。因为他现在如果做双刀也可以啊，双刀什么强袭，但是我觉得双刀有时候爆发不是特别够啊，只能说他是一个很平滑的过渡装，中期过渡装。又是一个攻击到了，冲沉默的话基本上他队友就没法救了。而且我觉得他如果做了红杖之后，像什么沉默然后牛头这种单杀起来就不是特别大问题了，配合大招的话，下路我们的幽鬼被抓了。这个阵容其实白牛到中期我挺担心的，对面视野一做，你这个装备打野很慢，然后收线又慢又危险。其实做红杖也一样，但是红杖的话很可能会就是局势上会有一种碾压的效果。这边我决定裸一个暗灭啊，也马上做出来了。暗灭还差，暗灭这个卷轴的 DOTA 是这边是珍贵啊。如果下一个版本那暗灭的卷轴就特别特别便宜，基本上你买两个好像就300块钱，好像就又超神了。对面是还有个小狗炼金，小狗沉默三个核心啊，因为他们沉默是打中单的，所以也算是一个核心。然后沉默这个沉默和小狗呢都比较克哈斯卡的，
小果其实我觉得也蛮要看装备吧，如果小果装备碾压了我是蛮克我的，因为小果这个英雄他吸血吸的特别厉害，但现在还好，炼金到后期会做一个强袭啊，然后我做一个暗灭再配强袭再配 VS 的光环，基本上他们的甲就很低了，甲很低的话我们幽鬼白牛，我们这一局是多少个核，白牛已经算是一个核了吧，三号位，然后神灵中单一个核，下路幽鬼一个核，我野区军团指挥官一个核心，这局 VS 是一保四，暗面已经出来了，双倍白牛要单杀牛头，直接冲到二塔下面被一个 T 然后一道 F 沉默，好像刚才还放了一个大，那这个时候其实是不是可以推中，推中二塔换下外塔，我觉得还是可以的，因为如果推掉中二塔之后呢，其实然后把他们这个高地下面和二塔中间这个地方的眼一插，也就是他们的这个中路的线高坡下面的线眼一插，那这是他们的动向，我们就很容易就发现了，然后我们还有他们的野区高台眼，暗灭之后看一下炼金可能在我们家野区打野，这个中路牛头是不是三刀砍死一头牛，哎呦完了被斩了，别来慢了，不然感觉 VS 可以把我换一下，我说我挺怕斧王的，白牛操作非常细腻，他天堂自己天堂的小狗，当然小狗秒开完了，超神人头是被谁拿，被沉默拿了，沉默拿了两个人三杀，这个斜屏大魔棒的沉默拿了三个人头之后应哎，这个幽鬼的装备呢？18分钟没有存款，圆盾三树枝，一个吃树，一个鞋。Humanity will rise. 其实说到这儿，大家应该知道这局的，我说的。而且我看他的数据也不至于是这样子，所以一开始我很疑惑，但是我又找不到问题的答案。你说幽鬼你就算挂机就算再被杀你也不可能现在是出门装多一个鞋，但我现在管不了这么多，因为现在我们局势还算顺，或者说还可以接受被打了一波而已，而这一波呢是我们没有推塔，然后看到一个牛头先秒了牛头之后呢斧王帮我吼了队友在上路，好像白牛一个大，哎，有等他 F 过，等他吼过，然后我先把牛头给秒了，因为不能让牛头走上去放技能，没有控制技的话，其实他们就已经很难了。我这里要躲一下，因为我的血量很残了。炼金不知道在哪儿，幽鬼，我先散了，因为我现在没有状态了。我们现在不能打得太凶，因为现在幽鬼什么装备都没有，他如果有一个什么。他如果是3000多块钱的话，那我们打应该是还能接受。但是他现在刚才看只有300块钱，300块钱的话，他如果要憋3800，这是需要很久很久，差不多要到35分钟，而且是要在收人头的情况下，因为你知道从0分钟开始打钱，打到20分钟和从20分钟打钱打到40分钟是不一样的概念。你20分钟打钱，就是这个装备打了40分钟的话，基本上你战线被炼金单杀，战线被炼金单杀。这炼金如果灵性一点的话，也去做个视野，或者是出把引刀都好，或者是出个跳都行。而这个幽鬼基本上就起不来了，因为他现在这个装备惨不忍睹啊！我下一件装备我要考虑一下是做，而且我们的神灵其实装备也不好，现在小狗都能欺负神灵了。按道理来说，神灵是非常秀的英雄，他可以秀炼金、秀小狗、秀一切啊！秀小狗的话，两个装备，一个是臂章，三个装备，一个是臂章，一个是天堂之戟，一个是绿杖，然后这个小狗就基本上已经 GG 了。一个锤开二躲开魔免躲过了那个，哎还好，
但是感觉要送公鸡的节奏神灵不服，要和这个沉默拼，这沉默17个魔棒一颗，白牛也过来，沉默应该是死了，沉默死了，有鬼单刀，这突然又多了一把单刀，有鬼是要做什么装备呢？分身。然后这时候开大招，想说这沉默也是，沉默也死了呀，他这个大开的没有，本来是碾压局，现在对面的人头数在缓慢增长，但是这个炼金的钱它并不缓慢，我直接买活买了张 TP， 我知道白牛想上，因为白牛迟迟都不走，但是买活发现这个 TP 在 CD 状态中，白牛可能又要挂。白牛这个英雄前期就算再肥，但是他如果不出点金的话，不过他前期他是可以不出点金的，就这个问题是不在他，应该问题应该是在我们。他这个装备，他这个选择是对的，不做炼金，就做有装备可以打架刚正面。但是现在就是因为我们架没有打过或者打得不好，所以导致他现在装备跟不出来。我是要躲一下他的辉耀啊，他放三五了，放三五就直接上，配合神灵，我一个大神灵直接输出，把这个炼金给砍死。但是我这波买，还好我这波买活收到了攻击，单刀要做双刀打架，还是要做分身躲技能？做分身躲技能也可以，因为有个沉默。但是他就算裸了一个分身，那下一个做什么呢？做散尸。但是按道理来讲的话，应该是先做散尸的。所以说打着打着发现，原来我们有一个最大的核心不仅没有起来，而且有一种起不来的趋势，所以这一局就不太好说了，因为我们的物理输出太有限了，而且我们这物理输出是什么？不能打断对面阵型的。现在我们只能怎么样打？就是比如说你白牛冲啊，冲完了之后白牛开一手 BKB 保一下命，然后经度过了沉默大的几秒钟，因为白牛冲，我们假装冲一下，这沉默肯定要开大，然后沉默大结束了之后，幽鬼再开大，那这个时候我们就一波扑上去，我们应该这样打，但是幽鬼没有装备的话就很难打了。这时候哈斯卡让我去打肉，刚才可以看出来我是有犹豫的，因为我觉得是在有视野的情况下打了这个肉山，而且不太好，所以我没打到，哎呦，我刚才没有打完肉山，我就已经赶紧想走了，但是没有走掉。这个斧王如果操作好点的话，是能杀两个人的。沉默一发 T 一发 C， 沉默刚才收了大人头之后，看看出了龙心炼金，好，会切假腿的神灵是个好神灵，拼牛头，切臂章，臂章切一下，切一下，一个盾换牛头一条命，然后有三个在等着他呢，感觉把这个沉默拼了算了。天堂之戟，然后后面补了一个风脸，他补这个风脸呢应该是刷钱大过于打架吧，我想，因为如果他没有吸血装的话，但是我觉得如果你要补打野装，风脸不是最好的选择，应该可以补一个请。他的散尸队友说在能量环里，大家敢信吗？我真的第一次看见把装备放在能量这个圈圈里，而且很久很久不拿的，他是骗自己，还把我们给骗了。出完装备忘记拿，这其实已经有点水，已经在放水吗？觉得太顺了，其实这也有可能。周星驰都没有拍喜剧了，这幽鬼在搞什么鬼呢？现在他们开始做事业了，他们连我下个装备我想先把龙心给做出来，也想过做 BKB， 做 BKB 的话要稳都可以，因为龙心就比较偏推塔，我觉得我是想等一下幽鬼装备先做龙心，我们先推帮幽鬼过渡一下。好，又偷到攻击了，哎，军团这英雄就是爽啊，特别是像这种
空血，你一定能够拿到攻击，你只要跳过去放个大，说不定啊，你看像刚才就是像很多就是人头和攻击一并都拿到，这样就更爽了。幽鬼开了一个大，不知道有没有拿散尸。这家伙这幽鬼这家伙我感觉有点不靠谱，因为你买装备是不会到圈子里面去的，你一定要他要么就是有1000块钱买1000块钱的装备，然后这样慢慢的装备全在这个圈圈里面，然后他一下子就合成了。他合成之后他不拿他又出了一个单刀，那如果是忘记有这个装备的话，他应该再出一把散尸才对，要么就是哦我知道了，这家伙一定是这个怎么说呢，套路非常深啊，他是这样想的，哎，我这个装备我先全部都不拿，对吧，你看你可能看我这个装备你也不想来抓我，你可能觉得我在憋3800啊，装备很差，但是我一下子我拿到了散尸，再拿到了一个分身符，你看我一下子装备就起来了，对面一下就打不过了。我想来想去，只有这个猜测是合理的。眼睛装备还算可以啊，现在龙心加振奋宝石应该是要做，不会是应该做大电锤，应该是要做强袭啊。强袭之后呢，我觉得他还缺一个大晕锤啊，分身大晕。没有差一点点，所以现在我也不太好带线。一般啊，有军团有 VS 这种阵容的话，就是我上去拍塔，然后呢 ，VS 就在后面看。因为下路他们不守塔，下路我们是有视野的，没有看到他们人，所以呢，我们就想先抓炼金。这炼金已经走了 ，VS 推推半过去没有换掉。其实 VS 可以用出一个那个跳刀的，跳刀的套路就是。你救队友啊，自己也不会死。你救队友用了 W 之后，用了大之后呢，就马上跳走。这边其实可能他这个炼金可能不是土，因为我感觉他不像是土，他应该是可能是斧王帮他插了一个线眼啊，他可能是叫斧王去插的。因为我觉得现在看图的玩家是越来越少了，倒是有很多奇葩玩家出现，奇葩的玩家出现。炼金的强袭，刚才他那个鸟山河的应该是强袭。这边我们的 VS 去反野，幽鬼呢还在打野。幽鬼打野的幽鬼的话，可以出一个吸血面具，因为幽鬼的装备从头到尾都没有一个是，从散尸变得不再是法球效果了之后，幽鬼就不会再出这个法球效果的装备了。所以说你可以做一个。吸血来，就如果像这种局的话啊，你在线容易被抓，你就做一个吸血，吸血补刀符是冲突的，对吧？那就不要做补刀符，就做吸血来打野，因为他又没有骨灰啊，就算有骨灰也不一定有能量，所以吸血是最好的这种不敢战线又不太敢打钱这种也在野区发育的幽鬼是最适合做吸血面具的，当然很少人做啊。对对，现在 VS 的经济和白牛的经济都开始差了，包括、他们现在反眼反做事业做得特别厉害，我们需要把他们的外塔全拔了，拔了他们的外塔之后，等幽鬼装备一起来就着他们干，或者等肉山一刷了我们就偷肉山。这局对面的斧王装备也挺差，因为他前期好像是我看因为上路不止两个红点，他可能是帮这个 VS 和啊，他可能是帮小狗和牛头，让白牛冲了小狗，小狗好像是不知道这还有视野。现在如果像这种局啊，你明显感觉到就是虽然说是伪优势也好，又或者说是暂时的优势都好，但是你能最好就是带宝石控制他造控制对面的视野，你要压制啊。你装备压制什么等级压制，你最后就慢慢压制，到最后视野压制了之后，那对面就真的恶心了，因为对面不知道我们在干嘛，也不知道也自己也不知道应该干嘛。反眼啊，酱油反眼
也大哥也不敢蹲你，蹲你的话你繁衍总归会出现在我们的视野内，所以那个时候就很好抓人了。所以我觉得打路人还是挺简单的。强袭炼金，我们开悟的话就是他们都抱团的比较多，连小狗身上都有一个真眼。沉默斧王现在感觉可以上，换过来还是直接换漂亮，直接换的话我就直接跳了，秒了沉默之后，哎呦哎呦，赶紧这个炼金在摇了。现在白牛开了 BKB， 又可以开个大招，围战还又可以开个大，哎呀，就是又可以开大，你又可以开大的话，斧王和他就不能跳了呀。很急这局，我先 TP 先 TP， 因为我们少了白牛之后打不了，幽鬼也不在，幽鬼说我没血。幽鬼打野打到很残，打到三分之一血，对面又拿了一次三杀，现在优势越来越小了。因为他们就算死了一个，就这么简单的说吧，他们死的全都是酱油，我们只要 VS 不死，其他死的都是大哥啊，都是主力，少了一个人我们都干不成大事。其实刚才秒了一沉默是一个很好很好的机会，幽鬼先开大打断跳刀，炼金一个人冲过来没有 BKB， 我们可以切后排或者是直接找机会刚正面都不怕，当然最好不要在他们这种装，你看现在小狗的装备其实也很少了，不知道他们这个野区高地高台有没有演，但是我决定去冒险一波。他吃了一个双倍神符，而且有一个牛头蹲着，但是这个牛头好像是去打野去了，给自己一个 T 跳地直接打。你看小狗的吸血也很强的，但是还好我有暗面，加上自己累积的攻击，现在已经有254攻击。等到VS 帮我们出个祭品，因为祭品幽鬼也能用，然后白牛也能用，我也能用。祭品是非常便宜，然后作用很大的一个装备。荣幸了，下一个装备强袭，强袭之后呢我可以更一个天堂，因为这个炼金如果做大晕锤的话，我跳过去啊，就算我没有大招了，我跳过去先天堂他再晕锤我，那这个时候天堂他是可以用晕锤的，但是不能普攻，然后如果他没有 BKB 的话，那他这把晕锤就已经没有用了，或者是等他晕锤别人的时候我再跳过去给他一个天堂都可以，都可以解，都可以就是克制他，因为他们就一个核，沉默刚才看了也没有起来，小狗的话现在只有一个臂章加一个散滑，所以这局我们得精打细算，要一个人的两个人的活要一个人干，因为现在幽鬼参战率太低，装备不是特别好，就算他一个散尸啊，叫什么分身双刀之类的，他还得要一个龙心或者 BKB 才行， BKB 都不怎么顶用这局。这边打肉开悟，其实开悟还算安全，但是 VS 这个位置就有可能要出事了。对面好像也在那边在高坡蹲 VS， 这个推用的非常非常极限。幽鬼我又在喊幽鬼开大，但这次好像沉默先开大，幽鬼不能开大。看一下我们的白牛非常机智，开了 BKB 直接跑，而且跑掉了，现在总该可以打了吧。老话说得好啊，老话是怎么说的，说一个人不可能犯同样的错误两次，第二次啊已经不再是犯错，而是他的选择。所以呢，刚刚叫他开大，他不开大，我真的非常上头，以导致于该傻逼的时候，我从来没有犹豫过。好啊，刚才我是感觉。现在我是感觉能打的，但是队友第一个离我位置太远，第二个呢。这波怪我自己上头了，因为幽鬼每次关键打团其实他都不来，这样我心里就特别没有底，
现在我们的装备完全可以，我上去拆高地，然后鞭子在我后面蹲，只要不要让斧王吼到我，就是不要让就他们技能全部开，比如说沉默开个大，然后呢就换我，然后沉默或者没大的时候，比如说牛头什么 F 啦，我马上回头，然后在斧王跳吼之前把我推出来。所以呢，但是幽鬼一大一直不开，所以我心里就特别没底，因为我说的那个方法，那幽鬼是肯定要有大的情况下啊，因为幽鬼需要去带线，然后我们这样推高地恶心他们，一利用我这种龙心强袭的这种装备啊，非常肉，然后又有队友蹲。现在这个盾我估计是拿不了了，炼金他们每打一波团，就会有很多资源。他们打完团之后呢，我们首先啊人死了要去补，这样的话他们现在我们视野已经没有优势了。他们把我们的岩犬全反掉，那小狗就可以安心发育。炼金是到处发育，炼金是一个永远永远不会缺钱，你再压他再压他，他也是很肥的一个英雄。如果这一局啊，我已经想得很明白了，如果这一局真的一个人要干两个人的活的话，请给我一点时间，我把我的强袭又为龙心了，再也不会没血了。其实他如果下一次他再不开大的话啊，那个两个人的活我是干定了。等我把强袭运到，然后再做一个那个天堂之戟 ，BS 再做一个祭品的话，应该就能和他们刚正面了。虽然说我没有 BKB， 但是我觉得用不着，因为炼金这个英雄他没 BKB， 他没有 BKB， 我觉得他你看大晕锤最后一个装备，我觉得应该。不太会是 BKB， 因为如果要 BKB， 他觉得能刚正面的话，他应该先做 BKB 才对。也有可能他觉得我们的控制不足以秒他，他血回得上来，或者说他可以扛，所以呢他就不做 BKB。小狗也做了一个天堂，我记住，这斧王，还是杀掉了，赶紧走。看看他们少人，看到没有？白牛冲了炼金，秒了沉默。看看幽鬼， right. 先不要上。这白牛也学乖了，这白牛也学乖了。白牛本来冲了人之后是一定要杀的，现在白牛冲了人之后，看见幽鬼不开大，马上开加速跑。抓了人，我们现在不能干事。这个炼金真的可以杀的，因为他们人非常非常的不齐。沉默是不在的，我们只需要幽鬼一手大，然后散失一下，留住他们的人。幽鬼龙心是不可能去，幽鬼龙心他还打野就有点那个了，因为现在我们的线特别好，他去收线不会特别危险。这个盾白牛不拿的话，我觉得就我拿吧。白牛冲了白牛啊，白牛冲了牛头，但是被集火了。幽鬼还不开大 ，BS 非常漂亮，换了白牛，白牛先走，我一个 W 过去，还好这个盾是我拿的。白牛空血又冲了一次，吸收了白牛一个牛头一个大的伤害，白牛没有死 ，SP 我一直在喊 SP， 你倒是过来大呀！你不大的话，我一个人干两个活，两个人的活，我会不好意思的，你知道吗？啊？我真的，我到底是有多猛？飞鞋有大你也不过来。说真的，这个 SP 我已经给他上了一个标签，叫做演员啊。因为除了演员的话，但是他为了是什么呢？也可能是他朋友在对面，也可能是他仇人在我们这边，不想让仇人获得游戏的胜利。现在真的不好猜了啊！现在这个剧本已经没有照着我演了，他有装备也不来。而且刚才那波团还好，真的我拿盾，所以说我感觉拿盾能起效果，你还真的没有说错，要打。
S Y Boy， 你干脆起个叫手淫男孩算了，老铁，太过分了，这样子的话，你要大不要大，你不知道吗？不过也没关系啊，现在攻击很高，刚才已经看到这个炼金加小狗跟我俩浪都没有打过我，我一个人打两个，大死一个，平砍砍死一个，这个小狗的装备已经不足，完全不足以和我抗衡，可以说小狗跟我打就挠痒痒啊。炼金是不能买活的，然后呢要氪炼金，只能出一个装备叫做天堂之戟，因为这个炼金死都不出 BKB， 不出 BKB 的话啊，就要你好看。我们的白牛这局是真灵性，我只能说这局赢和白牛前中后期的打法有太大关系了。这白牛不怕，第一个不怕死，第二个为队友着想，第三个呢，这白牛还就各方面都比较会。还有就 VS 和白牛这俩兄弟，从前期到现在的末期一直都很好，一个冲一个救，你说这种局要输了，哎，被抓了，神灵被抓，我本来想赶紧 TP 到下，但是如果他们要推中的话，不怕来不及，幽鬼还不开大救人吗？白牛先冲，沉默开大，白牛得开，白牛直接被干了，哎，白牛开 BKB 先跑一下，我直接大炼金，神灵漂亮，秒掉他之后，我只求幽鬼开手大真的，哪怕走个过场也行，他给我天堂之戟了，完了，我要出 BKB 了吗？这一局白牛买活，还有一个沉默术士。不过秒了炼金，他们是没有买的，我赶紧买一个天堂之戟，先破一路，看一下对面的复活时间，破一路应该是绰绰有余。虽然幽鬼吃资源出装备不放大，但是我们还是能赢。我只有一个牛头，我想等一手大，给白牛加一个 T， 哎，牛头过来了，放一个 W， 然后大一下牛头，哎不，求白牛的心理阴影，他以后看见军团，以后可能这个世界上就少了这样一个灵性的白牛了。但是刚才我觉得这他肯一定是疯脸的锅，都是群奇葩，打个肉山吧，打肉山吧，我来扛，这肉山已经打完了呀，这幽鬼才是奇葩，我不是，我还是在认真打的。而且你看我一个人能破他们三路，这是白牛的死，怎么说呢，我让他就是他一局也累了，我让他去稍微休息一会儿，这个塔我来推，刚才的锅我来背，好不好？他们人都火了，其实我这局虽然说幽鬼啊把我们弄得一跳一跳的，但是这局我先放两个防御塔，我要回去把我的天堂做出来，然后呢我要等 BS 的祭品做出来，如果 BS 没做祭品的话，我飞鞋换个祭品，直接泉水剑，下个泉水剑，好吧啊，这 BS 没有做祭品，看来我要自己做一个，但现在鸟在外面，没有祭品的话拆泉能不能拆掉啊，能，但是看人品，一般来说是能的啊，因为攻击在这儿有龙心有强袭然后还有闪避，但如果做祭品的话你就百分百单挑泉水了，如果不做祭品可能还要队友，直接杀沉默，然后哎呀，他给我大晕锤了，看见没有，我先给他天堂，他再给我大晕锤，然后他打不着我，一个 W 收走斧王，这小炼金被我挤一刀一管血啊！沉默术士离开了游戏，幽鬼还在野区。后面这个小狗啊，我就不管了吧。我是一个
强大到只能找泉水来发泄一下啊，不然幽鬼这么的玩法真的伤了宝宝的心。我把飞鞋扔了，飞鞋扔了，我买一个闪避，买一个闪避好像还是有点悬，还是要得有祭品。哎，对，我好像对泉水没有兴趣。哎，打的信号终于来了，看看泉水和家谁先爆掉，感觉是泉水要先爆掉吗？这啊啊，他们人都退了，开不了塔防。哎，看一下幽鬼吧。给你一个画面，老铁，代表你也和我们一起并肩作战过。下一期视频别忘了，我们会公布双十一所有店的中奖名单，所以想看自己有没有中奖的，不要忘了下一期要看我们的广告环节。谢谢大家的支持，谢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一期再见 ，See you。